救护车来到工地，监视器画面还可以看到雨后的工地风势也不小，消防员赶紧冲进去。一名年约50岁的男子从土堆被救出，没了呼吸心跳；另外一名男子意识清楚，受了伤。2名工人施行必要的救护处置之后，他分别送往辖内急救责任医院急救。急救后，50岁的板模老板依然无力回天。劳安人员前往事故发生工地，原来这里正在新建养猪场的污水处理池，但事发前几天，附近下起阵阵大雨，是连日豪雨，土石应该都蛮松的。蓄水池内积了水，紧邻的土堆却因为大雨过后松软坍塌。板模工人疑似当时就蹲在土坑中。圈圈下呢，就是人估的啦，人估啊，人估的，估的就估啊有重了啊，那就甲地掉，就迄个会才伤，刮掉就迄个伊啊。坍塌意外造成1死1伤，工地勒令停工。大爱新闻屏东综合报道。